因为你一定会看2次，一次看森林，一次看柏林啊。黄子佼大赞陈柏霖的魅力，因为这次陈柏霖接下探索大自然的实境节目主持人，要走遍台湾土地，跟明星好友们一起探索台湾12处秘密森林，更还有专家在一旁细细解说沿路所见之处。学之路，瓦拉米步道入口。就像是回到学生时代一样，斗嘴嬉笑。除了桂纶镁，还有郭雪芙、刘冠廷、谢欣颖一起在旅途中钓鱼做料理。这时候你就可以看到每一个人的个性是怎么样，然后每个人决策是怎么样，对，还蛮好玩的。如果有人有想法，就是有好的故事、好的剧本，对，然后可以来找我们，很欢迎哦。陈柏霖也打趣说，实境秀就是可以看到艺人不为人知的一面。其实大家都会有惊喜的一面，也不能说反差很大。再度与荧光幕前同台，陈柏霖、桂纶镁厨艺不佳，立刻被发现。同样是实境节目的，还有这些，好像是今天小月来的 special。谢谢。曾宝仪跟着凤小岳回到家乡阳明山，一起回顾凤小岳的成长经历，探索别具意义的故乡。而最近当红的，还有一起合开餐厅。有一个不吃牛肉饭，不吃牛肉，一个好，我弄出来。从无到有，一起合力打拼经营餐厅，还要客制化专属餐点，过程中辛苦又好笑，不止登上 OTT 平台前3名，更因为回响好，第2季有望能登场。TVBS 新闻周云峰、郑伟珍台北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